幼幼课语认证在10月16号要登场。市长吴佳璇特别前往忠孝国小附设幼儿园，为即将面对课语认证的小朋友们教导打趣。市长还担任了闯关游戏的关主，见证孩子们的学习成效。同时，市长给祝福小朋友们都能够顺利通过认证考试。 桌上摆着各式图卡，小朋友们在市长爸爸发问之下，不仅要拿起正确图卡，还要用流利的课语来回答。市长吴佳璇也为孩子们的表现竖起大拇指，更准备小礼物送给通关的小朋友。市长吴佳璇表示，受肺炎疫情影响，虽然客委会今年没有补助幼幼认证经费，不过为了课语传承以及把握幼儿学习语言的黄金时期，花莲市公所特别编列经费继续开设课语课程，希望可以让每个孩子对 客家语言产生浓厚的兴趣。其实我们公所对客家语言传承的部分都一直有花了很多的心思。那尤其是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然后对于幼儿的部分客委会没办法做相关的一个补助的部分，但是我们还是觉得深觉得客语传承的重要性跟幼儿学习的黄金时期，所以我们自己编了一点点的经费， 让所有的孩子们都有机会持续学习。那我们从4月学习到12月，分为2个上学期跟下学期。那么主要目的也是希望能够把握这个黄金时期，让每一个孩子对客家语言产生浓厚的兴趣，未来才有继续学习的机会。那我们诚挚的也希望更多的孩子们都能够了解自己的主语之外，也能够欣赏别人的语言。 客家话当生趣，幼幼课语班从4月起到12月分上下学期来开设，聘请到专业的新传师游淑梅进驻幼儿园，带领着孩子们从游戏中学客语。而小朋友们的课语表达能力也进步神速，在12月16号要举办幼幼课语认证。市长吴佳璇也祝福小朋友们能够顺利通过认证考试。我们的孩子们在下周也要参加幼幼认证的部分。 那对于我们来讲，我们也是来鼓励每一个孩子，希望每一个孩子不要因为有考试有压力，而是很开心的去学习，然后也是去交流，让自己增广见闻。记者会欢迎报道。